大家好，插座太紧，插不进去，怎么办呢？很多的家庭买了插座以后安装上，结果呢插头非常的难插，就是插不动，再用力的话，担心呢把插座给插坏了。所以今天呢，我教大家一个方法，就可以彻底解决这个问题。大家跟我来看，首先把这个面板给拆开，看了吗？拆开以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给拆掉，大家看，拆掉以后，一般呢就是它的问题。看到吗？就是它的问题。但是这一个呢，也是两插的，我们不要拆，把这个三插的这个给拆掉。拆掉以后，然后我们再装上，把两插的呢还装上。装上以后，你看，这个时候我们再装上就 OK 了，看了吗？把它给装上。这个时候没有了挡板，我们再插，看了，非常好插，看了吧？这样就非常好插了。如果家里边有孩子的，这一个呢千万不要拆，因为这个孔大，预防呢孩子的手给插进去，所以这个孔小呢它插不进去。把这个分享给你呢，希望可以帮到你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地脉管 PP2 4通漏水，我们看老水工他是怎么修的，简单快速又实用。你看，先把这个4通给它剪掉，你看这样完全剪不开，然后用菜刀再借助锤子给它砸2下，直接把它切断。切断以后呢，把这边的管剪10多公分，这边也是，然后这一个管呢剪长一点，剪30多公分，这个也不好剪，因为在地面上，所以剪刀不好下，然后用菜刀再把它截断了，就可以抽出来了。这样拿出来以后呢，然后先容一段管，加一个3通，把这个管上这个直管呢先容上，这个3通冲上，再接一个3通冲左，然后把这一段管直接热熔给它接上。这样呢一下子热熔不了，只能热熔器分2头来热熔。这样呢再熔这个3通。这个3通为什么是立管呢？它是要跨过这2个管给旁边的一根管连接，所以这个时候再熔上一个3通就可以了。它这个地面呢很高，这样熔接上也可以铺砖。所以呢面对这样的情况，你看它需要熔2次，这样熔上以后它没有任何的问题，然后再熔这边，这边呢是加2个弯头，看了吗？然后跟一个灯塔腕一样，熔这样的口就得分2次热熔，你看这样就接好了。大家好，家里边这种坏掉的不锈钢盆，你看了吗？好多漏点了，修也修不了。像遇到这样的情况呢，我们不要扔掉。今天呢，我教你把这个盆上面呢放一根电线，它的使用价值呢立马就可以翻倍。它能做什么呢？今天呢，我来分享给大家。首先呢，把这一根电线皮给它剥了。剥了线皮以后，你看放在这里，像我们家里的蚊香没有底座，即使有底座的，这个灰呢落到哪儿都是。下面呢，我教你一个小妙招。你看，我们点蚊香的时候，把这个孔呢给它钻大一点。看到吗？大了吧？
把电线从这里穿过来，看到吗？这个时候呢，把蚊香点着了，着了吧？着了以后，我们放在这里，你看，是不是？这个时候你点蚊香，这一盘蚊香燃烧完了，所有的灰呢落在盆里边，又干净又卫生，不管放在哪里都非常的干净。把这个分享给你，希望可以帮到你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大家好，家里的下水管经常呢反臭味儿，而且呢还堵，因为这个管呢太粗了，这一个管太细，所以捋着这个缝隙往上反味儿。时间长了以后呢，很多的垃圾从这个管里边出来，把这个下水管就堵了。其实面对这样的情况呢，你不用着急，我教你一个方法，就可以轻松的解决，不用花1分钱。这个方法呢，邻居们看到都抢着用。我们一起来看。我用一个塑料袋，然后呢，把这个口给剪开了，看到吗？让它上下通透了。然后呢，把这个管装进这个塑料袋里边。你看，装进来以后，如果水一流出来，这个塑料袋呢就收住了。我来试一下，让大家看看。然后呢，我用一个扎带，或者用一个绳子、皮筋都可以，把它捆住。这个时候我放水，让大家看一眼。你看，一流水，它这个塑料袋呢就会紧贴在一起。如果不流了，你看了吗？它就收在一起了，收在一起一点都不会反味儿。这个呢还搁垃圾，很多的垃圾呢就会存到这个塑料袋上。时间长了以后清理一下，它就不堵这个下水管，然后呢最大的问题反臭味就解决了。然后呢，你看，把它剪开以后，如果它还反味，我们呢，你看，反过来一套，套上以后，这个味儿呢再也反不出来。用一个扎带一扎，你看这个问题怎么样？彻底解决。把这个分享给你，希望可以帮到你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大家好，今天我来分享软线的正确接线方法。我们这样接上以后呢，不用缠胶布，而且呢非常的美观，还牢固。我们一起来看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软线给拨开1公分半到2公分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散开了，都散开了它，不要让它在一块儿。这个也是。当它这样散开以后呢，我们就把它插接到一起。我们看，这样插接一起，看了吧？插接到一起以后，我们拧一下，我们看，当这样拧完以后，用点汉西斯。然后呢，缠到这个线上，我们看了吧？一圈挨一圈的缠上。我们看，缠密一点呢，它到时候粘接的结实一点。看，当这样缠上以后呢，抹点松香。这是汉西膏，都行，松香、汉西膏都可以的。看，
我们用喷灯。如果我们没有喷灯的话，用那个什么也可以，用打火机都行。这个时候我们看，是不是粘接好了吧？这个 C 都粘接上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用这个绝缘套管，看，正好把它套上。看这个方法怎么样？绝缘套管套上以后呢，我们连胶布都不用缠。如果有热缩管的话，也可以热缩上更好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的评论和关注，再见。暖气片有个砂眼漏水了，像遇到这样的情况，你不用着急换新的，也不用电焊。我教你一个方法，用这个锯条呢，先把它清理干净，把上面的漆呢给划掉，不然的话这个修复不好。所以划掉以后，用锯齿给它划出毛刺儿来，这样呢修复的更加的结实，它更加的牢固。所以不要着急，一定要慢慢的在上面划，不要太过用力，不然的话会把别的地方给整坏了。然后我用这个胶，你看了吗？先把白的挤出来，再挤一半灰的，给它来个1:1，把它俩勾兑到一起。只有它俩勾兑一起以后，才能够粘接的更结实，它比电焊的还结实，还牢固。就这样均匀的抹在这个砂眼的地方，把这里多抹一点，它就会使得年数更长久一点。你看，这样就修复好了。然后把它装上试一下水，没有任何问题。大家好，我们看马桶堵了，堵得很严重，一点都不下水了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学了一个方法，不知道能不能疏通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就是用一个塑料袋就可以轻松的疏通。我们来试一下。他说把这个马桶刷装到塑料袋里边，大家看了没？装到塑料袋里边以后，然后把它给捆上。我们来试一下。他说这样来回的往下杵，跟打气一样。他给他来一个气压。看下去了，我们开水试一下。好了，看看一点问题都没有了，真的疏通了。这个方法呢特别的好用，比皮揣子还好使，所以这个方法还是比较实用的，是不是？我们再看一下。看，已经非常流畅了。好了，把这个视频分享给你，希望可以帮到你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用纸巾拆卸德国进口轴承，真的让我开眼界了。他把这个纸都塞进轴承里，你看，加上水以后呢，找一个铁棍正好插在轴承里面，然后用锤子砸这个铁棍，它只要往下砸，这个轴承呢就会慢慢的往外出。你看，它稍微出来一点了，然后接着往里塞纸巾，把这个纸巾呢继续塞到里边，多塞，直到塞不动为止，然后再加水。像这种方法，没有30年的维修经验，他是不可能想出这方法，不可能拆掉的。你看，这个轴承已经差不多出来一半了，他继续的往里塞纸，继续的砸。你看，只要这个纸砸进去，轴承就出来了。它这是什么原理呢？
估计清华北大生他也不一定知道。那么如果你要知道的话，请在评论区打出来，让大家一起来学习，好吧？